在这里呢，我们要介绍哈，如果我们要删除表格的里面的空白列要怎么删除哈的第二种方法第二种方法，这种方法我们称之为叫定位法。什么叫定位法？就是你把你表格的资料都框起来，框起来后呢，我们选择寻找与取代里面的特殊目标然后这时候你就跟他讲你要找的是空格空格，然后按确定。那这是他是把空格都找出来了，找出来以后呢，我们只要选择删除工作表列，好，它就会自动干嘛补上来，补上以后外面点一下，我们就看到有没有表格就完成了那我们刚刚讲的那个重点来了哈，删除工作表列，对不对？那这里面有一个很多的学生问题，就是说我有没有什么快捷键？其实上你刚刚寻找与选取这个特殊目标有没有？有的人习惯是按什么 F5，然后再点特殊，然后再去选空格，这样子也是可以的也是可以的，我按确定然后一样选删除工作表列就删掉了这样子也可以所以你要选菜单的，你按快速键的都可以